1996年的春天，萧正文舞蹈剧团为纪念228事件，萧岳霆老师编一出舞剧，叫做《卖户口的土地》，伫中山北路台北银行边仔公演。我为着配合这个舞剧，写一个作诗，叫做《1947寒冷的春天》，其中有4首诗：228纪念碑、27个庆声、228个菜鸭，甲卖户口的土地。228纪念碑，这个碑毋是纪念收魂，也毋是镇压往事的冤魂，伊代表大家违反和平就付出的代价。这个碑袂使代表公义，也袂使消除历史的污染，伊代表原罪，违反正义就负担的原罪，用这个碑埋葬历史，用这个碑开创历史。227的庆声，迄天的天色普普，早起就打蒙雾。那日仔测讲，今仔日不宜出门，毋过会使远游，离开台湾愈远愈好。要暗仔时，天边红月红月，看袂出是血色，也是希望。大舟埕的泥网拄倒起来，熊熊人声喊话，庆声了后，树仔顶的赤鸟啊！觅伫土空的鸟鼠，毋知愤怒，也是着生惊。乌白吼，乌白撞，一起公卖局门口埕，鸟仔长，鸟鼠仔大，敢会堪得较济的惊吓？简单夜头。点点听，天后红雨也庆声。228的菜鸭，台湾人起痟啊，自来一群菜鸭，一支竹篙赶过田花，赶过溪埔，赶过庄，台湾尾赶到台湾头，赶鸭人简单一支竹篙，简单一支竹篙，荷兰制。中国制阿鲁米也是纸糊的，鸭卵捡袂了。227的庆声，照讲是鸭听雷公，哪知影鸭起青狂，
菜鸭刷起番，中过田沟，中过庄头，中去张挂公司门口。一时得高车啊失效，官阿人倒伫涂骹加吼。菜鸭万批7月半也未到，毋知4月煞起痟。菜刀对得高，卡罗拼大炮。未户口的土地，1947年的春天，当当正月时，台湾人要咧过年，大稻埕圆圈边的庆声，当作囡仔咧放炮，庆祝悲情命运的开始。单儿笑嗨嗨，条件做恁开，32条无算济，换得恁的性命简单一条。阮有机关枪甲大炮，搁较济嘛死无够。太空人登陆了后，北到南，南到北，就安尼炮弹四过扫。老母找无后生，某口无红，囡仔要找老爸，嘛有查某人死伫街头。天公伯啊，看袂过心，简单目屎一直流，雨甲血淋咧流，车头流到港口。台湾人即群菜鸭，一阵才知死期该到，硬伫遐听候。台湾这片土地接受红雨的洗礼，思考甲中国的关系。228，一阵历史的风雨空袭过，留落来一片未户口的土地。